大家好，今天到哪里都是我的厨房。到了哪里呢？今天到了我家的厨房。那为什么今天在我家的厨房没有去爬山呢？因为呢，我脚受伤了。那其实是我今天想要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上山野炊的装备。因为很多人问我说，上山的时候啊，都带哪些装备？那我就一直回答，我就想说，我就把它拍成影片。所以呢，我打算把它拍成两集。第一集，我们今天会先介绍上山的野炊装备，还有如何打包食材。第二集，我们会示范在山上的时候呢，怎么样煮可以无痕山林，然后可以很环保，可以把垃圾全部带下山哦。好，大家会看到呢，今天桌上呢就是平常我上山的装备。你会看到很简单，只有两个大包跟瓦斯罐。如果今天煮的不多，我就会带一个瓦斯罐，这是高山瓦斯。如果煮的多，我就用两罐。但是通常依照我的经验啊，一罐瓦斯大概可以煮个八道菜吧。所以其实如果是一天煮个三四道菜是很足够的。右边这里呢，就是我的餐具组，还有一个小杯子，就是可以喝汤、可以喝咖啡、喝茶，也可以夹菜用。那右边这里就是我的炊具组。那因为上山不容易使用刀具，所以我用的是剪刀来代替。然后还有一个是大汤匙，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们平常炒菜夹肉或是要烤肉煎烤使用的夹子。那最后呢，最重要的就是这个擦手指。那擦手指的用途在哪里呢？我在第二集的时候，或者是等一下呢，我会跟大家说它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东西。好，那大家会先看到，我们先看看第一个这个哦。第一个这个大包里面有什么呢？你看我收的很小，这样子就可以很好的放进我们的背包里。平常在背包里，它两个可能是叠在一起的，是不是很省空间，很省体积？那第一包里面有什么东西呢？来，你们看一下哦。这里有两个袋子，这里呢装的是所谓的酱料罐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，通常我会摆两罐到三罐，它可能是油，或者是酱油，或者是米酒。那另外一个罐子呢，我们放的就是所谓的调料。调料有可能是什么呢？可能是盐巴、胡椒，或者是一些香料，或者是一些调味品。好，那这样子呢，就组成我们调味的部分。调料的下面的空间呢，就是我们的平底锅。平底锅是一个组合的锅子，然后它是轻量化的，所以很好的携带，很方便。那最下面有什么呢？最下面就是有两个不锈钢盘。这个在野外的时候呢，因为地上可能不平，所以通常我会拿来放这个酱料跟调料，就组合了我的调味盘。剩下一个呢，可能可以放食材，就是你准备要煮的食材。那这个很好用，因为是不锈钢，它很环保，用永远它都不会坏掉。甚至呢，它某些程度它也可以加热使用，当作煎锅来用。不过通常我是不会这样用的。再来，我们来看看第二包有什么。第二包大家看到也是一个，我买的是一个这个品牌的组合锅。那它非常的好收纳，它的外面呢是有一个外锅，外锅主要就是可以让你煮汤煮水，那有 1.5 公升，然后它是那个合金类的，反正就是也不会生锈，然后一样是轻量化，非常的轻。里面这个呢就比较厉害了，里面有个小锅，小锅里面因为还有空间，所以我们会收纳很多东西在里面。有什么呢？打开这个盖子看看哦，里面你们看到有两个折叠式的小锅铲跟小勺子，因为有时候一个大勺子不够用的话，我就用这个来帮忙。还有什么呢？最重要的，我们的炉头，炉头就收纳在这个里面。好，还有什么呢？夹子，如果我们今天要煮热水的时候，夹子就可以防烫。最后还有什么呢？打火机，因为野外点火啊，我用的是这种比较平价的东西，一般有人专业会买那个专业的打火石，但是因为我们没这么厉害，所以就用这个。所以你看哦，这样子就收纳成两大包，这就是我主要的装备的部分，大家可以看到非常的简单。然后我们往右边这边来看哦，刚刚说的餐具的部分就是餐具组嘛，加一个泰的杯子，还有就是我们的烹煮用具，那这些就组成了我的装备。好，那介绍完毕了，那大家目前为止有没有什么问题呢？
好，我代表各方广大的网友来请问雷克斯，请问这些器具呢，你都是去哪里买？像是这种罐子要去哪里买呢？好的，这种罐子呢，原本第一组的时候啊，我是在淘宝上买的，然后呢它是有附这个袋子，可是因为这个毕竟它是属于那个铝合金的材质，所以它很容易就会破洞或是凹损。如果说一旦呢你发生这事的话呢，不用担心，你只要去，像因为我是住台北嘛，所以就是去台北火车站的后火车站，它有那个瓶瓶罐罐店，里面都有一个，就二三十块而已。那这个也是，所以你啊尺寸有大有小，所以你可以依照你想要的尺寸来买。但是这个有一个缺点，就是说呢，它这种材质啊不好装酸的东西，所以如果你今天是有带醋或者是就是酸性的一些调料的话呢，我建议你可能就另外要找玻璃制的瓶子来装。好，还有什么问题呢？那请问这样子的寿命大概会使用多久呢？我目前是用了大概一年半，它都还是好好的，只要它没有破，基本上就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但是就是每次回来之后，你就得把调料全部倒干净，然后要泡水。我是会用一点小苏打粉，然后用清水把它泡，然后泡到它掉了之后呢，多洗几次，然后晾干，然后下一次再使用，那就可以保存蛮久的。那像这种这个不锈钢的盘子要去哪里购入呢？不锈钢的盘子呢，在有一些露营器具的网站上它有卖，那它的因为可能是材质更轻量化，所以比较贵。如果说没有的话呢，大家就可以去一般的所谓餐具行啊，比如说在复兴南路微风广场旁边，它有那种批发餐具行，里面就会有卖这一种，这种在专业的术语里面呢叫做烤盘，不锈钢烤盘，所以你可以买，也很便宜，一个可能几十块而已。那我想问的是，像是这种就是锅，这是小汤锅，小汤锅，对，然后还有这种大汤锅，大汤锅，对。那要去哪里购入呢？基本上呢，我都是在网络上买，因为现在疫情嘛，也不好意思去逛，然后去逛其实也很累，所以你如果知道你大概需要的尺寸啊，你就去网络上。那因为这些牌子，像这个呢，我就不说了，它就是一个非常有名的这个日本牌子嘛，跟我的炉头是一样的。你去他们的官网买也就可以了。那有时候它不定期会有一些折扣，然后会有一些组合的方式啊。例如我买这一组的时候，就是这个两个汤锅加上炉头跟防烫夹是一起的，那它会有个特价。所以我建议大家就不妨在网络上多找一下，那网络上买是最方便，它可以宅配到家。很好使用，那寿命也很长，也是都用了一年半以上，都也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好哦，那这些瓦斯罐啊，就是在那个登山用品店都可以取得的吗？对，瓦斯罐的话就可以跟大家稍微讲一下，瓦斯罐呢就是分很多种厂牌，那有便宜的有贵的，他们的造型构型都差不多。那为什么会有分别呢？是因为呢，如果你是要今天爬海拔非常高的山，他可能就需要买到一些价位比较高的瓦斯罐，也就是这些瓦斯罐呢，它能够适合这个高山海拔的烹煮能力是有一点差异的。那像我呢，一般比较多就是在中级山啊，或者比较一般的山，我就会买这种便宜的牌子，也就很好用了。那它后面都有一些说明书，那如果你们不懂的话呢，就去登山用品社问那里的店员，他就会告诉你说，哦，你要爬的是百岳吗？还是中级山？你要爬海拔多高的？他就会推荐你相对应的这个瓦斯罐。那这些罐子呢，之后都是可以回收。那有人会把它再回冲，但是因为安全性的问题呢，就不建议再把它回去再灌瓦斯了，就是一次用完就把罐子回收。我想要请问一下雷克斯，像这些全部加总这些材器具，你大概是花多少钱呢？这些器具啊，全部啊，大约差不多是6000到7000块钱左右。哇哦，6000到7000块，算是比较中阶的。对，因为如果你把它跟一般的我们家里用的锅子来比啊，可能那种进口德国的锅子有没有，那种三个英文字的，它可能一个锅子就10000多块钱，9000多，那它的全不锈钢可以用很久。那这些当然没有这么的坚固，可是对我来讲，如果我是煮的频率非常的高，如果用一年半两年，我觉得6000多买这么多的配备，其实也是划算的，值回票价，值回票价，而且他们真的也不大容易会坏掉，好哦，希望有听到的厂商，希望你来赞助哦。
我现在发现后方有一个亮点，就是你家的厨房跟一般家用的厨房不太一样哦。你要不要先来介绍一下你的厨房呢？好啊，因为我自己很喜欢煮嘛，所以通常在我家会研发一些什么新菜什么的、啊、然后主要其实是自己煮开心啊。所以你看我的厨房呢，我做的是这个跟餐厅比较类似的，就是我做了一个四口炉带烤箱，烤箱呢非常的大哦，可以塞大概两只火鸡吧，还有加一整个猪肋排，非常的深。那这是美国进口的，我觉得很好用，因为它非常的耐用，然后它的火力也非常的强大。那为了搭配这么强大的火力呢，我们就必须要配置一个很厉害的这个抽风哦，还有一个节油槽，还有一个防爆灯。那这个都是另外定做的。那就是因为有这样的器具呢，就可以让我煮出很厉害的料理。那旁边这边是我的调料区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调料非常多种，有泰式的，有马来西亚来的，有新加坡来的，有牛肝菌啊，各种干的、湿的，或者是一些食材 ingredient 的这昆布啊等等。那其他的部分呢，调料我都放在上面，有一些香菇啦，各种香料啊，大家看到油啊等等。我个人很喜欢收集这各国的这种调料跟香料。那旁边就是我的刀具组，还有我们的饮用水，然后煮饭的水，还有一个气泡水机。然后这里呢，就是我的这个备餐区，小小的就是一个水槽，然后我们会在这边切菜。这个大概我的厨房就是长这个样子，就可以煮出很厉害的料理。哇，这个厨房并不是一般家庭会出现的耶。那请问这个瓦斯好像也不是这样打开就有火的，请问这要怎么操作呢？哦，这个啊，就是跟外面一般营业用的一样，它有一个母火的瓦斯开关，我们要先把它打开，然后再用这个什么点火、点火、点火棒啊、点把这个母火给点燃，那母火就会一直都开着的，直到你把瓦斯关掉为止。那它平常会一直燃烧，所以不会有什么危险。那火呢，就是这个转了就会有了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火力非常的强大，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灯打开，就非常的亮。这个就是在平常外面餐厅炒饭的那个热炒店哎、欸，真的是厨神才会有的厨房。进入我们的食材篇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就来讲一下我们要如何打包我们的食材上山。基本上呢，所有的食材一定要在前一天先处理好，该冷冻的冷冻，该冷藏的冷藏。但是这个中间有一些秘诀，该怎么说呢？例如蔬菜类，我们一定是冷藏嘛，它就不会坏掉。那肉类跟海鲜类呢，我们一定会把它冷冻。像今天我们看到的有这个日本和牛，有凤螺，有一些蔬菜，我就是拿个 sample 来给大家看一下。那牛排类这些一定是冷冻，直到我隔天早上要出门的时候，我才会把它放到容器里带上山。等你走了10K 啊，花了5个小时、3个小时，走到山上的时候，牛排就刚好解冻，就可以煎了。那海鲜也是，就刚好退冰。那蔬菜的话，因为你有放在冰箱，那它也是冷的，到山上刚好就还凉凉的，所以就一切都非常完美。那今天你们看到呢，我们这边先分两个部分来打包好了。一个部分是我平常上山我会带的一些蔬菜类的东西跟一些装饰物，你们常常会看到我的频道里会有一些小花呀、什么香料啦，这些新鲜香料我都会用一个这个简易的保鲜盒。其实这个盒子很妙，它是在哪里来的呢？它是我去超级市场买奇异果送的，然后我就把它拿来利用，不浪费。那你会看到上面这边我刚讲的万用擦手纸，我们把它盖上去，然后喷湿，它就会有到达一个保湿跟保鲜的效果。放在冷藏冰箱里，它会冰冰的，所以就可以让它更持久。那你看我里面今天随便设定，随便放了一点东西，你看我放了红萝卜这些蔬菜，那它们就会保湿，底下还有垫一层。那如此呢，在前一天的时候，你把它全部放到冰箱里，然后呢，要出发的一大早把它拿出来，它就会保持在一个很冰的状态。好，第二个部分我们来看看所谓生鲜食材要放哪里呢？通常我们会找一个这个薄冰袋，最好是长型的，我觉得长型的比较好放，因为我们的背包是属于长方形的嘛，所以它这样放下去会比较刚刚好。
好，但也比较不会占空间。但你们看到它里面的材质通常就是这种，就是这种薄冰的材质，其实买很便宜的就可以了。像这个就是网络上也有可能三四百块就可以用很久很久，直到它破掉为止。那我们呢会把这个牛排放在底层，然后呢你看把这个凤螺就把它放进去，好，把它铺平，你看是不是很不占空间。最后会把蔬菜类的没有放在刚刚盒子里的蔬菜类把它也放进去，然后呢我们可以去买这个叫做保冰剂。大家看看这种保冰剂到处都在卖，那这个的话呢是都是可以重复使用的，就是它融化之后就是变水水的，那你回家之后就把它放在冷冻，它就可以一直重复使用，也不会说很浪费。就把保冰剂呢塞在缝里面。好，那我这边还有就是我之前去比如说买那个冰淇淋月饼啊等等，他们也会送，都可以重复使用，就把它放进去，然后把它密封好。好，等到隔天一大早我们要出门的时候就是这样子放到背包里出发，然后当你背上山的时候在山上打开来，一切都是冰的，是神仙的，也不会臭掉。那这个呢很抱歉仅止于一天的行程，就是一日单工或者是一天来回的行程可以，如果要过夜的话，因为我也还没尝试过，所以目前我都是走一天的。那这个大概就是早上走到中午下午组都还 OK， 然后傍晚或者晚上回到山下，就是属于一天行程的包装。我有问题要发问。好，请说。请问你有遇到过夏天的时候这样子放食材坏掉的吗？目前并没有，夏天我也是这样放。那夏天的话我觉得解冻的速度反而刚刚好，如果是冬天的话有点尴尬。冬天有时候因为天气太冷，背上山到达了山脚点或到达我们要煮饭的地方的时候呢，有时候食材还是有点半冷冻的状态，所以我们就要等它一下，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这样还算蛮 OK 的。那如果夏天真的天气太热呢，就是大家那个 保冷剂多放几包也就 OK 了。那另外呢我要讲一个东西，就是刚刚讲的万用擦手纸。那大家上山的时候呢，这个擦手纸真的很好用，任何一个牌子都可以。通常呢到山上的时候啊，我们会带一些这个，就是比如说我们想要擦东擦西啦，或者是垫食材啊等等，我就会带一些这个上去，我们会折一些上去。那它的好处就是说，第一个它比较厚，不容易破，然后吸水力强，它不只是可以包在食材上面，也可以运用在很多的地方。那这个呢我们就留在下一集，它还有更强大的功能再告诉你们哦。好的，谢谢您的回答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哦，大家下一集再见哦。好，最后再给大家看一次老雷的厨房。